嗨，大家好。今天呢，下午应该是一个下雨天啊，但是我等了半天，雨也没有下下来。看到天呢是阴晴不定啊，我也管不了那么多了，还是出来骑行一下啊。今天呢，继续在村里做一个测试。这个360相机买回来以后啊，试用以后就感觉它的收音效果不行。最主要的问题呢，就是有风的时候啊，会把很多声音切掉。虽然呢，在室内的时候，它的内置麦克风还是相当不错的，但是到了室外呢，就露馅了。所以这几天我一直致力于看看能不能找到一些办法啊，做一些尝试，看看有什么办法可以改善这样的收音。那我今天呢，就在村里骑行一段啊。脖子上呢架着我一贯使用的 GoPro 相机，因为这个 GoPro 相机呢，它相对而言啊，它就在脖子下面，它距离这个嘴巴比较近，所以呢，它相对而言它可以收音比较清晰，不需要在后期的时候呢做太多的调整啊。现在呢，我骑行在旧区，这里应该是西区还是什么区啊？是那个比较老的一个区。没错了啊，一走出来呢就是旧会所了。现在呢，我骑行在福祥路啊，说错了啊，应该是福华路，就正对着老会所，正对着旧区的大门的这条路。这边呢，感觉啊，因为是比较老建设而成的一个小区，密度呢比较低啊，但是呢，也已经显得有些陈旧。好在呢，它是基本上都是一些相对独立的单元，一些联排的，或者呢有些是双拼的别墅啊。骑了一下呢，我就感觉啊，这还是有些声音，不知道从哪来的啊。刚刚在骑行的过程当中啊，感觉啊，后面这个货架产生了一些声音，但我下车检查了一下呢，发现并没有什么松动。总之，这个车有点老了啊，可能会出一些小问题，但是呢，不影响骑行啊，应该还是 OK 的。前几天呢，还殴打了一个折叠车折叠部分啊，卡住那个车体的一个小玩意。之前呢，前面那个车把啊，老是卡不死，我还以为是老化了，
后来才发现呢，其实那个车把上面呢有一个卡扣啊，它少了一根弹簧的钢丝，这根钢丝呢是锁紧这个算是什么呢？车把倒下来以后的一个卡着的头的啊，更换了以后呢，就立马就不一样了。现在呢，我抬着车走一段路啊，它这个车把就不容易掉下来，不容易松脱啊。乌村大了啊，到处都在修修补补。这个乌村里面啊，几乎不停的都在维修一些路面啊，还有其他的设施啊。现在呢，我已经在19号大街骑到了右侧的启福英语实验学校旁边啊，这边呢都是他们的宿舍区。骑到了启福大道的大圆盘那里啊。我感觉了一下啊，这个车子还是有一些震动引起的异响。我想了想，可能今天我出门前啊打气打太足了，因为最近呢我入手了一个设备啊，说是一个可以充电的，然后它还可以自动来打气的一个装置，好像是小米出的吧，具体我也不是很清楚啊。那当时跟我讲呢，它已经设定好了一个气压，说是打到92，它自动就会停啊。那我今天呢打的时候啊，也就是打到92，我就让它停了。其实是它自己停的啊。但是呢，我摸了摸轮胎呢，其实真的觉得很紧啊。也可能92对我这个小车的气压，车态气压呢是应该打太足了。可能就是因为这样的原因啊，在骑的过程当中呢，就容易造成一些颠簸，就会使得这个车子啊浑身发响啊。骑慢一点就没有了。
自从家里增添了一台新的小步之后呢，最近也一直在采购一些东西啊。就是一个呢是对新的这台小步啊，要做一些小小的改造。第一的话呢，就是希望能够给它后面啊增加一个货架啊。我这个旧车上面呢本身就是带着一个货架，然后呢也想装一个异形轮，并且有个延长杆啊。这几天呢我在等这些货物收到以后啊，试着能不能改造一下，让它呢在外出搭地铁的时候啊，能够比较容易推行。在推行的过程当中呢，就不容易引起倾倒，因为主要是家里女性要骑嘛，就相对来讲还是要做得到位一些。而我自己呢，还是喜欢骑我原来这个360的折叠车。这台车很老了，但是根据我的理解呢，它其实就是原型于以前的小步单车。因为据说有10年时间呢，当时台湾的厂家是得到了许可，可以呢按照小步的原样的设计啊，同样的材质来进行生产。那我不知道这个车生产了有多久了，因为我去买这些设备更换零部件的时候呢，都是要按照小步以前这种款式来采购就行。所以我在想啊，它可能其实就是一台小步车，只不过呢贴了不同的牌子而已。而跟现在的那种360完全是朝向和小步啊，已经开始慢慢分道扬镳，这种设计来看呢，还是有很多的方面不同。不知道我理解对不对啊？我觉得新的东西、旧的东西都无所谓，只要功能好，只要牢固耐用，只要给你带来骑行的舒适或者基本舒适，能够载着你去到你想去的目的地啊，中间呢不要出状况。更重要的，后面的维护简单一些、经济一些啊，我觉得都能接受。因为一个再新的东西，它用久了自然就旧了。所以呢，我对这些没有什么特别的想法。只要这个车还能骑，我还是希望能够继续用这台旧车去探索很多地方。但是呢，对家人，尤其家里的小孩呢，他们是比较追求一些时尚，也看重一些品牌。当然，更重要的，作为家长啊，也希望他们能够用一些新的，保险一点嘛，安全一些。这大概天下父母心都是一样的啊。在下雨天，本来天气预报是下雨的，但是还没有下来的时候呢，是最为闷热啊，气压最低的这个时辰。所以现在其实骑在马路上呢，有一种人在蒸笼里面这样的感觉啊。虽然它的温度可能并没有那么高，大概33、4度吧，但总感觉身上好像有一层汗发不出来那种感觉啊。我呢今天主要就是测试一下，用2个相机来录制视频，然后呢，看看在声音收音不良的地方啊，能不能用 GoPro 录制的那片段里面的声音呢取而代之。这个大概就是今天的目的了。
但是要把两个文件怎么完全贴合的衔接，这我还不太清楚，看看有没有办法在后期编辑的时候呢，让它变成一个让声音稍稍能够接受的这么一个办法。当然我现在在尝试用其他的一些购买一些新的小设备当然相对来讲我是采用一些比较经济的办法，先试着先买一些无线的蓝牙麦克风尝试一下，因为我看网上有不少人在那里介绍这些经济的技巧。19阶的一个大坡呢，不管你气打多少足也是上不来的，因为太陡前方施工呢，不是在修路而是在锯树。起初那些大树经过了几十年以后遮日避光，所以呢，有很多人觉得挡住了太阳光进入到家里，所以呢，就会要求物业呢来做一个定期的修剪，应该就是这么回事。这条路到了这里呢，是最美的一段右侧的棕榈花园棕榈园，左侧的这些连体或者是独立的别墅暂时有一家人在装修，吵得要命。
现在呢，我已经来到了天湖居的门口啊。从这条山边的小路骑到我刚刚停车的地方。我今天呢，特意把这个车呢停到了一个起伏一座小山的山脚下啊，因为我好久没有去爬那座山了。今天呢，也想啊，在骑完这段路之后，带着我的360相机去爬一下山。看看用这个360相机拍出来爬山的这么一个过程啊，会不会跟以前拍摄的有种不同的感觉？期待一下啊！现在呢，我沿着这个山脚下的这条路啊，其实就是我们祈福新村最东边的边界了。骑到我刚刚停车地方去。那这一段呢，就是我今天在村内骑行测试一下我的相机，把这个 GoPro 相机采集到的声音呢，看看能不能用到360相机的视频当中去。让这声音呢稍稍清晰一些。好了，那这段测试就到此为止啊。我回家呢要花更多时间去做这方面的剪辑，其实也是一种学习。那我们这一段呢就到这边结束，谢谢大家的跟随和观赏。没有订阅的朋友呢，敬请订阅啊。